品来好，卖物件的功夫嘛真重要。网络直播即马长时行，到网络直播的主持人靠直播卖海产、卖三 C 产品，一个月收入算的上少有8万块，互真侪人拢足心酸。若人力银行调查嘛发觉讲，因为网络主持人做事的时间较有春秋，若工作的地点嘛真自由，工作的内容百款拢真趣味。统计差不多有50字，食头路的人拢想要来试看卖。其中上想要做的就是 YouTuber、部落客，还有网络小编。这一台绝对可以让你省下超多罚单的。线顶直播咧卖测速器，直播主迷你碟，若叫卖功夫是一流的，身材阁有够辣，安尼互伊有11万的卖相。对这个三 C 产品到大新的衫和海产产品，拢有业者找伊来合作，因为有好业绩嘛有好收入。最差大概8万，最差，然后好的时候就是15到20。遮瑕感还蛮重的。网络红军的经济真夯，这个简单25岁花花，嘛是靠这款碳外炉啊，靠伊有真幼稚的面子啊来卖这个化妆品，嘛是业绩的保证。还佫捌伫1点钟以内卖130万的精华液，来创造10万的销售记录。一个礼拜可能播个2次左右。那每次播1个小时，1个月的话算起来可能就是只有2万左右。根据人力银行的调查，做网络红军上班时间的这个抽提真大，上班的地点阁自由，工作内容阁真趣味，嘛，互我辈有52%的上班族拢想要来试看卖。其中以这个做 YouTube、部落客和网站小编上介成人，若是拄入行的。希望的月薪是36611块，年薪100万，正做上大的目标。不过专家提醒讲，网红这种饭碗其实无遐好捧啦。实际投入过当中，大概有超过70%觉得，其实光靠这一份网红工作收入是没有办法这个过日子的。那想讲要伫个网红内底会当较出叫咧，除了爱有个人的特色，还要开真侪时间来培养这个卖相。这款无形的成本嘛是爱落真高，爱了解讲，高收入的背后。经营个人的品牌，无遐尼简单啦。记者综合报道。